熊爸爸椅也称为泰迪熊椅，由汉斯·韦格纳于1951年设计。它以宽大的体型和温暖的迎宾感，仿佛是熊爸爸温暖的拥抱而得此名称。熊爸爸椅的特点是其弯曲的靠背，它向上延伸并围绕椅子的两侧，椅子的座椅也呈现弧形，略微向下倾斜，营造出舒适轻松的坐姿。这些椅子虽然是在20世纪中期现代主义运动的作品，但它却是经典标志性的功能型艺术品。将它摆在任何当代风格的空间中，看起来都令人为之惊叹。它们可以不费吹灰之力地融入现代、古典甚至传统的设计风格。汉斯·韦格纳与芬尤、但影的设计师安恩·雅各布森、伯格·摩格森、保罗·克耶霍姆和维也纳潘顿等设计师一起被誉为20世纪丹麦现代主义大师。更具体地说，汉斯·韦格纳在有机功能主义的发展方面发挥了重要的影响力。韦格纳自身的早期培训包括木工和建筑。在1940年代初，他为埃里克·莫勒与安恩·雅各布森工作，为丹麦奥尔胡斯市的市政厅设计家具。1943年，他便建立了自己的家具工作室。直到1960年代之前，韦格纳时常与橱柜制造商约翰纳斯·汉森合作来实现他的设计，其中最著名的是优雅的弯曲实木椅子祈愿谷椅。祈愿谷椅通常由木材和编织藤条或皮革复合而成。我们曾做过祈愿谷椅的设计故事，欢迎大家点击右上角的提示，或在本片结束后前往观看。他偶尔也会尝试使用层压板当作创作材料，例如三角贝壳椅或用钢和牛皮，如他为埃里克·乔根森家具制造商设计的公牛椅。虽然韦格纳以其许多张椅子而全球闻名，但他也创造了令人难忘的书柜、书桌、餐桌、床和灯具。韦格纳有自己偏爱的一套设计流程，他喜欢从草图开始，根据草图制作1:5比例的模型，然后制作全尺寸模型。在开始生产之前，每件家具都按照原比例绘制在一张纸上，并将图纸、2个立面图和1个俯视图互相叠加。1951年，韦格纳为丹麦家具制造商 AP Stolen 发明了开创性的 AP19 椅子，也就是今天的主角泰迪熊椅，或称为熊爸爸椅。虽然韦格纳主要以他的设计和创造力而闻名，但功能性和舒适性仍然是他设计椅子的重要基本要求。他设计的熊爸爸椅试图赋予传统笨重的翼椅一个更轻、更开放的外观，来使其跟上时代的脚步。熊爸爸椅最先由 AP Stolen 公司生产，型号为 AP19。1953年，PP Mobler 公司成为 AP Stolen 的分包商，并开始生产椅子的木质框架。这也是 PP Mobler 与韦格纳展开终身合作的开始。直到今天，熊爸爸椅仍然由 PP Mobler 生产，现在型号为 PP19。还有很重要的一点， PP Mobler 对椅子木框架的品质要求非常高。韦格纳本人也曾质疑，是否需要如此高品质的原料来制作隐藏在椅子内部的框架。但 PP Mobler 的老板很快回应说，我们只生产一流的品质，而且工匠对他们的作品感到自豪。而坚持下的结果就是一张几乎坚不可摧的椅子诞生了。例如看看椅子的后椅角，它们看起来很脆弱，似乎需要一些额外的支撑，但这只是一种幻觉。后椅角实际上在椅子的面料下方继续向前延伸，成为扶手构造的一部分，这是极其坚固的构造。另一个重要的特点是扶手和座椅是分开的，这使得就坐者可以在椅子上自由转动并变换不同坐姿。这对韦格纳来说一直很重要，几乎在他设计的每张椅子上都能看到这一特色。另一个特色是每个扶手顶部都有一块实心木头，有些人更喜欢称之为熊爪。它们不仅仅是美学跟趣味设计，而且有不同的用途。他们将扶手前段的布料藏在木块底下，防止织物弄脏或损毁。以上所述使得熊爸爸椅成为市场上最昂贵的椅子之一。
PP Mobler 的官方零售价在欧元2万至3万之间，折合台币约为71万到106万之间。具体的椅子价格取决于椅子面料的选择。可想而知，昂贵的设计往往会被非法复制。我们都看过在网络上以韦格纳风格的椅子为名称出售的低品质仿制品，这些仿制品很容易被察觉，但市场上还有其他仿制品很难辨别它的真伪。最早的仿制出现于20世纪50年代。这些难以辨认的假熊爸爸椅，有些是在瑞典生产制造，而且大众也很容易误把它们认为是正版的熊爸爸椅。为什么这些未经授权的复制品是在瑞典制作的呢？这是因为当年1950年代，瑞典的著作权法相当薄弱， PP Mobler 竭尽全力阻止2间著名家具公司的非法生产，但这2家瑞典公司却声称椅子属于家用设备，不受艺术版权保护。1958年，此事最终在法庭上得到解决，这2家瑞典公司被禁止生产模仿品，并因侵犯版权而被判向 PP Mobler 支付罚款。1950年代期间，仿制品已经被生产了好几年，其中许多至今仍然存在于市面上，这在今天是一个大问题，因为它们经常被视为韦格纳椅出售。然而，这些未经授权的仿冒品仍然可以透过一些差异来区分，尤其是如果你将正版与翻版的2张椅子并列在一起，其实不难区分。但如果你只看一些网络拍卖家或经销商所拍摄的照片，分辨真伪就可能有一点棘手。现在就让我们来看看有哪些差异。首先，比例不合适，正版与盗版熊爸爸椅的靠背顶部有很大的不同。而就品质而言，仿制品的扶手木块与原件相比，品质低得令人尴尬。仿制品的扶手木块是平顶的，与扶手其余部分的形状无法形成连续性。如果你把椅子倒过来，你会看到瑞典的仿制椅子底座的劣质框架。由于被面料所覆盖，我们无法得知非正版的熊爸爸椅的后脚结构，但我们可以知道盗版的椅子后脚结构不会像正版的熊爸爸椅将后脚结构延伸成扶手的结构之一，所以导致盗版的后椅脚常常断裂。因此，有些制造商只好多用一块木块来加强后椅脚的支撑性。根据以上的讯息告诉我们，首先，熊爸爸椅并不会因为它是一件有历史年代的椅子，它就是一把原始正版的椅子。其次，一分钱一分货，正版的熊爸爸椅是一款高品质设计的经典，可以享受数十年。韦格纳的设计被叙述为永恒的和不受过时潮流影响。熊爸爸椅以其精美的设计和令人难以置信的舒适度而闻名，已成为20世纪丹麦设计的标志。最初的熊爸爸椅是以山毛榉木制成的，后来的版本有柚木、橡木或红木制成。椅背内部有50个单独包裹的弹簧，其填充物为消毒马毛和纯棉。椅垫座芯则是由泡沫橡胶制成。熊爸爸椅得名于一位被指派为其撰写评论的记者，他感觉椅子正在用他的熊掌从背后拥抱他，因此他将其命名为熊爸爸椅。Epistolen 的总监 Ankler Peterson 很喜欢这个名字，这个设计成为了工作室的吉祥物。熊爸爸椅一直生产到1969年，然后在欧洲停产。2003年，丹麦家具公司，也是之前负责熊爸爸椅布料的制造公司 PP Mobler 为庆祝成立50周年，重新推出了这款椅子和椅凳。这次我在寻找熊爸爸椅资料中，我还找到了熊妈妈椅 Mama Bear Chair， 然后又找到了迷你熊椅 Mini Bear Chair。 以下我们就简短的介绍一下熊妈妈椅还有迷你熊椅。型号为 CH71 的椅子又称为迷你熊椅 Mini Bear Chair， 是汉斯·韦格纳在1952年为家具制造商 Carl Hansen 所设计的作品。CH71 休闲椅具有修长的结构、完美的流体比例和雕塑品般的体态，这使得它成为一款既简洁又极舒适的扶手椅。
CH71 迷你熊椅见证了丹麦设计师在木工和布料方面的传奇工艺。多年来，迷你熊椅这项创作一直保持着现代感，并且具有精致美感。其精心的设计无违和地替任何房间增添了优雅风格，即使是小房间也能容得下这张迷你熊椅。椅子的软装饰有多种纺织品可供挑选，可以客制各种颜色和纹理，而椅脚和扶手的木块则有橡木和胡桃木可供选择。韦格纳凭借着独特的能力，将美学、功能和舒适性结合在一起，设计了 CH71 迷你熊椅和72沙发，但这组合自1970年代末期便停止生产。幸运的是，迷你熊椅和 CH72沙发于2018年重新推出，其特点是尺寸相对较小、舒适、全软垫框架以及实木圆形锥形角。这组舒适的家具组合配有宽松的坐垫和软垫扶手，并配有优雅的圆形实木手柄。1954年问世的 CH78 椅也被亲切地称为熊妈妈椅，由韦格纳首次推出，作为其 CH71 迷你熊椅的变体。CH78 熊妈妈椅有一连串诱人的曲线，体现出温暖的拥抱。其独特的美学特征来自于它在柔和圆润的曲线与动态几何形状的精致细节，例如熊椅家族的标志性特色木质熊爪与椅子扶手之间的平衡美。除了扶手之外，为了座椅稳定性和材料永续性，椅子内部的框架和椅脚采用经过 FSC 认证的实木制成，而椅座的外装则是有一系列精美的面料选择。这款轻盈现代的扶手椅既柔软又具有很强的支撑性，为颈部、背部和身体提供符合人体工学的舒适感，促进休息与放松。另外，可加购选配皮革或相应面料的头枕。无论是将熊妈妈椅放在私人住宅的客厅，还是饭店的大厅，都能呈现出这款具功能性设计的雕塑作品。在丹麦家具设计师中，汉斯·韦格纳被认为是最具创意、创新和多产的设计师之一。韦格纳被尊称为椅子大师，他一生创作了近500张椅子，其中许多被公认为是家具界的杰作。韦格纳所留下的遗产价值核心是他专注于将家具的灵魂带出外在世界，而世人能在韦格纳的设计作品上欣赏到其单纯简洁与功能。谢谢你们今天的收看，希望你们喜欢熊爸爸椅的介绍，我们下次见，拜拜。